阿飞天香蕉大神，你是宇宙的创造者，您创造我们知道和不知道的一切。阿飞天香蕉大神，你一次香蕉宴后，创造了整个宇宙，我们从此诞生。阿飞天香蕉大神，你是一个不可见且不可感知的大神，我们都是你的儿子。阿飞天香蕉大神，上帝耶和华，尼泊尔小王子，都是你的儿子，你是慈祥的爸爸。啊，飞天香蕉大神，愿你保佑我們。阿門。大飛天香蕉大神，你係宇宙嘅創造者，你創造我哋知道和不知道嘅一切。大飛天香蕉大神，你一次香蕉宴後，創造了整個宇宙，我哋從此誕生。大飛天香蕉大神，你係一個唔可見且不可感知嘅大神，我哋都係你嘅兒子。大飛天香蕉大神上帝耶和華，尼泊爾小王子都係你嘅兒子，你係慈祥嘅爸爸。阿飛天香蕉大神，願你保佑我哋。阿門。